这边也是一样，这边也是一样。好，啊，对，你们一甩开。感觉像。哦。啊。嗯。不对，手腕没松，手腕没松。边到那个。就松跟紧之间，你先要松的够，先要松的够，没松掉，没松掉。女生一定要练会啊，这样子打耳光那个效率很高的，这样打耳光很厉害的，还是有比较好，有比较好，有体会到吗？范围再放大，右手不够松。哎。都比较好了，都比较好，有体会吗？但是还你的手腕还在用它。很重要的啊，末招很重要。可以玩的，对，先。你们要去哪里？在这里玩就可以了。到这边的时候，伸一下，这边也是一样，要打这边。好，你们在三角形啊，一个射给这个。松。别这样。对。范围再放大，再松。哎，对了，甩够大才可以。对了，你的手腕还太用力，手腕还太用力。对呀、啊，有点像皮球的，他自己就。不要那么大，就是用肩部。手腕松掉，哎，对了，手腕松掉，手腕再松。行吗？不对，上臂不要用那么多。方向做准，现在是很的，哎，方向做准，横的做。手腕是被带动，可是不要，你看这个是用手腕做，这用手腕做，手腕放松掉，那个是。所以当你的手肘这边的时候，你手肘这边它就往那边。首先这边他就他们相反，那么懂，哎，比较好了。嗯，你们去注意你的肘啊，我的肘往内，手腕松的手就往外，
手的运动往外，手就往内，所以是这边的小小动，这边动一点点，造成它的大大动。所以肘尖的方向跟手的方向是相反的，你看，这是这样，这是这样，所以我做小，你看，他们两个之间是相反的力量。有体会吗？有体会吗？你们一般做是做顺向的，手肘跟手掌是同向的，不是，它是反向的，它是反向。不对，你那个是同向。哎，对了，对。啊、哦，可是你是感觉到这个关系，你不是去创造，你不是去做这个关系，你去做就慢了。啊，什么滑鼠岩啊？金岩，那个你这个要会，你这个要会，这个方向会了以后，这个方向，这个好像你比较好做的，就是尿尿完以后，对，对。这个一般会比较好做，啊，这个会比较好做，这个稍微难一点。甩手，甩干。对，洗完手甩一下，放松。有没有体会到那个骨节的顺序？有哈，好。你们这样甩开，你会感觉到那个指节的顺序。啊，行吗？你那个是臂，用肘，不是臂，这个是臂，这是肘。